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本期的极度说球。今天我们一起来聊一聊首钢和广东啊，在昨天结束的一场 CBA 的常规赛。应该说这场比赛的结果是多多少少让人感到有些意外的。那么首钢队是大比分的战胜了广东队啊。上个赛季其实在这个季后赛八强战当中，当时首钢队啊就把广东逼到了绝境，在最后时刻，要不是刘晓宇自己的致命失误，首钢甚至有可能以下课上上演黑八奇迹的。那么这一次双方的首回合第一次交手可谓是看点十足，应该说这场比赛首钢赢的确实让广东队无话可说。一方面，广东这场比赛是近前主力啊。那么在前三节比赛当中，像周鹏、赵睿、胡明轩、徐杰、易建联、曾凡日这些核心的轮换球员打的时间是非常长的，确实看得出来杜峰他就是想赢下这场比赛。结果三节比赛就被首钢给打崩了，这个多多少少是让人有些感到意外的。毕竟眼下首钢队的状态并不是特别的好，那么这场比赛竟然打出这样的一个竞技状态，确实让人感到很意外。但是首钢这场比赛球虽然是赢了，但是又出现了一个非常不友好的举动。那我们看到在第四节啊，这个进入到后半段的时候，其实整个比赛已经是进入了垃圾时间，因为首钢队领先的确实太多了，双方都把板凳席末端的球员派了上来。那像曙光这边的话，秋天啊这样一个久疏战阵的混血中锋也是拿到了更多的出场时间。因为我们知道现在北京曙光队尽管外援没有回来，但是他们在内线还是拥有比较不错的球员，李慕豪、范子铭这些人牢牢把持了主要的轮换和出场时间。所以说秋天啊，以前还是北京曙光内线比较重要的轮换球员，但是的话近几个赛季以来，随着曙光的大手笔投入，已经是接近于啊板凳席末端的球员。那么他在第四节后半段，在一次防守王新凯的时候，对吧？一次非常恶劣的犯规是将王新凯直接干翻在地，王新凯摔倒的时候，脑袋直接是后脑勺撞到了地板，甚至出现了轻微的脑震荡的情况，一度让这个解说员都认为王新凯可能没有办法回来执行这两次罚球了。不过好在经过简单的处理之后，那么王新凯的话依然是回来。还进行了一个罚球，而且还两罚都命中了。那么严军在看到这个犯规之后，选择了去回看录像，看看是不是要将这个犯规进行一个升级。但最终的话，严军是没有把这个犯规升级成为一个恶意犯规，就是一个普通的犯规。这也让很多的广东球迷，甚至很多中立球迷感觉到不满。当然，这个犯规的话，究竟秋天是不是故意的，我们不知道。但是这个动作的确是显得有些不应该，对吧？一方面的话，我们说秋天啊，说实话，他还真不是一个，像这个王晓辉、像范子铭那样的非常恶劣的球员。但是似乎在首钢这种相对暴力的打法的情况之下啊，连秋天这样相对比较乖巧的球员也变得非常的恶劣和暴躁了。那么这个犯规出现在第四节，尤其是比赛垃圾时间段，确实是非常非常不应该了。因为双方都已经鸣金收兵了，你还有一个这么严重性的犯规，尽管最终通过回放并没有把你追加成一个恶意犯规或者是夺权犯规，但是这样的动作的出现确实是不应该。我觉得首钢在教育球员方面真的应该好好下功夫了，要不然为什么我每次一发出批评首钢的视频，底下几百条的评论全部都是跟着我一起骂首钢的。这个时候首钢队你该自己去思考一下，包括首钢的球迷，为什么全国的球迷都这么讨厌你们，哪怕你这场赢了球，除了你们自己的球迷之外，也没有多少球迷为你们感到高兴。所以说啊，像秋天啊这样一个比较乖的球员，都已经被首钢染成这样一个犯规动作特别大的球员，所以说在球员的教育方面，包括素质提高方面，北京首钢真的应该下功夫了。